位于挪威的维吾尔基金会的被囚禁知识分子名单中，喀什舒夫县第一中学的教务处主任兼文学翻译艾赫美提江居马排名第70位。自由亚洲电台进行了长达1年左右的调查，结果证实，艾赫美提江居马在所谓的职业教育中心接受2年的培训后，被判处14年徒刑。据报道，他是自由亚洲电台维吾尔语部副总监麦美提江居马的哥哥。维吾尔基金会的被囚禁维吾尔知识分子名单包括附属县第一高中校长阿卜杜拉江麦美提、教务处主任艾赫美提江居马、地理老师萨基德古利和体育老师阿卜杜利克姆。据悉，艾赫美提江居马在他的同事中脱颖而出，尤其是在文学翻译和教育研究领域。他的高中读物系列《我与世界》《我与历史》和《我与社会》于去年在伊斯坦布尔出版。美国参议院共和党参议员托德扬说，因针对维吾尔人的严重的侵犯人权，他支持2022年北京冬季奥运会的外交抵制。托德扬说，中国的侵犯人权包括对维吾尔人的待遇，要求像他这样的政府官员不要参加北京奥运会。托德扬在接受华盛顿邮报采访时说，这是因为我们永远不会接受中国对维吾尔人的强制劳动，这意味着我们憎恨和谴责中国针对维吾尔人的强制绝育等暴行。目前，是否因中国对维吾尔人的种族灭绝而抵制北京冬奥会的问题在西方引起了争议，但美国政府尚未就此问题做出最终决定。吉尔吉斯斯坦和塔吉克斯坦达成全面停火协议，两国政府代表团5月1日在吉尔吉斯斯坦巴特肯州就划界和砍界问题开始谈判，将落实两国领导人达成的共识。吉尔吉斯斯坦国家安全委员会主席塔西耶夫和塔吉克斯坦国家安全委员会主席亚吉莫夫当天在位于两国边境地区己方一侧的巴特肯州举行了会谈，并取得积极成果。媒体报道称，日前发生的吉塔边境武装冲突导致吉方34人死亡，173人受伤。同时，塔吉克斯坦总统拉赫蒙与吉尔吉斯斯坦总统扎帕罗夫当天就日前发生的边境冲突事件再次通电话。据报道，土耳其外长乔乌什欧卢分别与吉尔吉斯斯坦和塔吉克斯坦外长通话，希望双方和平解决问题。路透社援引3位消息人士报道称，意大利电信公司计划取消与华为公司签署的合约。合约允许华为提供设备参与意大利部分的5G 网络建设。意大利电信公司已经去信华为，说明有意取消合约。报道指，意大利电信公司原本计划与华为和爱立信签约，但后来邀请诺基亚加入，现时整份合约将由爱立信和诺基亚承接。据称，意大利电信公司审视供应政策后做出有关决定。意大利电信公司已经排除华为参与其5G 网络核心的建设，去年就没有邀请华为参与投标。意大利虽然未彻底禁止华为，但根据现有法律，政府可以对非欧盟供应商签署的5G 合约设置严格的条件。意大利电信公司是华为欧洲最大客户之一。今年的5一小长假才刚开始，多地就遇上极端气候袭击成灾，包括上海、江苏、闪电、冰雹，不仅大客机被吹得自转大一圈，大树倒腐、砸屋等意外更造成江苏省南通市11人死亡，102人受伤。据报道，狂风造成大树倒伐砸倒房屋、电线杆刮断、渔船倾翻等事故，造成南通11人死亡，102人受伤。医院急诊室涌进爆满的伤患。14级狂风掀翻了南通海面的渔船，交通运输部东海救助局启动应急救助预案，在出事海域全力搜救9名落海船员。
据报道，南通位于上海以北100公里处，人口约为800万。